小时候是吃什么早餐？小时候只喝果汁，就是那种蔬果汁，就妈妈打的。好喝吗？都是这么喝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妈妈果汁不会只给你苹果、香蕉啊、菠萝这种东西，但是你会觉得会让她失望。比如说之前我在费城的时候，因为爱的原因，她也做了三明治，但那时候我真的早期真的7点不会想吃早餐，又不想把它丢掉，就觉得很浪费。所以那时候费城的街上有很多鸟，不是鸟，很多就是那种 homeless， 就是流浪汉。流浪汉。然后不是只有1个2个，是一排。那你只有1个，你给谁啊？所以我就每天会看心情，说哎，今天看谁比较惨一点。费城下雪很冷嘛，我就会看看起来更需要热量的，我就会给他们。哎，也有碰过人家不要的，就说不要，你有烟吗？这样子 cigarette。一个高中生，我说 no cigarette， 然后我说我 have food， 他就说他不要，他想烟。那有一些人就很感激，然后有几个还是就是认识的了。认识你了吗？就有一个男生，大概我觉得他30、40岁，然后就是我家过一条马路的右边的那个转角，就后来认识了之后，他就知道我每天会给他早餐。但这件事情我妈妈到现在也不知道。妈妈不知道，她那么多年的爱心早餐其实是都是做了慈善。这也是爱了，也是爱，没关系。而且女儿也健康快乐的长大了。那你们家姐妹3个，你是最乖的吗？你是最少去跟妈妈说我不要的吗？姐姐就是一个双鱼座，活在自己世界的公主。那从小她也不听妈妈安排。那妹妹就是那种会反驳妈妈的，就说不要，不行，不可以，妈妈就好，那听你的，因为她是个狮子座。那我呢，就是跟我妈妈一起共同进步的那种关系。从小，如果你的姐姐跟你的妹妹在争吵的时候，你会还要去中间做调解的角色吗？我就是三明治里面的那一片肉，就是因为我是老二，那老二就会稍微温顺一点。你姐姐和你妹妹是那种会宠你的，还是会就是怼你的？因为我是老二嘛，所以同时我是姐姐，我又是妹妹啊，他们俩各自关系都跟我比较好啊，所以就变成说是我在精神上面照顾他们。发展到现在，我就比较像他们2个的姐姐。小的时候呢？小的时候就姐姐就是我的王哦，她有一套自己的手势，比如说她拍一下遥控器，2下凳子，然后3下就是奥利奥加那个牛奶。那如果姐姐看到一个精彩的节目一直在鼓掌，你不是很忙？但我是完全服从，我就觉得我好崇拜她。你们差几岁啊？差4岁。4岁那倒是。姐姐跟妹妹又差8岁。他们家是4岁一个，4岁一个，跟奥运会是一样的。而且特别坏，因为娜比小时候讲话不是特别清楚，然后姐姐跟妹妹就联手来气她。我从小是那种有点就是超龄呆，对，超龄呆，然后就有点就讲拉琴拉的很多，他们就笑我说啊，你只会拉琴，生活白痴又不会说话，这就很气，你知道吗？有没有哪一句是你小时候听过最难过，然后当时回想起来没有回嘴，然后很生气的？我们现在帮你回一下。就是我爸和我姐和我妹联合起来欺负我。爸爸记得好深沉哦。爸爸居然参与到里面，太气了。就我就气哭了，你知道吗？就当时我想要说一句什么话，然后好像在玩牌吧，反正就是反应不快，就玩心脏病之类的。然后我爸就说：“看哪边拉琴拉这么好，还不是你看玩这种牌笨笨啊，还生活白痴。”我们说：“对啊，什么都不会做，只会拉琴啊什么。”他们就在那边气我，然后我整个就被气哭，然后就那时候也没有及时反驳，就大哭，然后去找我妈。因为我觉得我爸怎么可以这么幼稚？生活白痴。倒没有，但是就很气。然后我每次想说什么一个故事，我讲一开头我就说：“哎，那天我妹跟我姐就会把我的故事全部说完。”抢台词，好难过。然后我又讲不过他们，我讲话又慢。你刚刚起步拉琴的时候，他们有说你拉的不好听吗？他们最喜欢玩一个游戏，捂着耳朵，然后从我旁边爬过，就然后这样就说杀鸡啦，杀猪啦，真的是。